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阿祖，欢迎再次来到史前奏节目。银环蛇是我国乃至整个亚洲毒性最强的蛇，但就是如此强悍的银环蛇，放在世界范围内的毒蛇中却连前五名都进不去，这着实有点尴尬。根据科学家们对世界已知的毒蛇进行的毒性测试看，世界上毒性排名前五的毒蛇均分布在澳洲。今天阿祖就带大家盘点一下毒蛇排名世界前五的蛇究竟是哪五种，它们有多毒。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毒蛇毒性的判断标准。毒蛇是一种让人谈之色变的动物，世界范围内已知的毒蛇就已经超过了600种，其中有接近200种是对人有致命威胁的。关于毒蛇的强弱判定标准并不统一，因为不同毒蛇的毒牙长度不同，这决定了它们在咬的时候毒液注入的深度。毒牙类型不同，比如后钩牙、前钩牙和管牙，这些毒牙的类型是根据其位置和中空与否判定的。相比较而言，后钩牙由于在蛇口腔的最后边，所以在咬对方时很难用毒牙咬中，所以相对来说这种毒蛇在毒性相同的情况下不如其他两种毒牙类型的杀伤力强。除了毒牙长短和类型外，毒液类型和毒液量也是一个参考标准。常见的毒液类型一共有3种，神经毒素、血循毒素以及混合毒素，被这3种毒素的毒蛇咬伤后情况也不尽相同。相比较而言，混合毒素的杀伤力最强，其次是神经毒素，最后则是血循毒素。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血循毒素会对伤口造成坏死、肾脏衰竭，所以它虽然最弱，但是依然被称为烂肉毒素，具有很强的杀伤力。其次是毒液量，毒蛇根据体型大小的不同，单次排毒量也不同。举个例子，虽然银环蛇的毒性要强于眼镜王蛇，但是眼镜王蛇的单次排毒量是银环蛇的几倍，这就使得毒性弱但排毒量大的毒蛇依然具备很强的杀伤力。正是因为毒蛇强弱的判定标准有很多，所以为了将毒蛇毒性量化，科学家们通常会采用实验室内将不同毒蛇毒液以皮下注射的方式注入多只小白鼠，心疼小白鼠3秒，然后观察毒液能够杀死一半以上的小白鼠所需要的最小毒液剂量，来标注毒蛇的毒性。这个数值通常用 LD50 来表示，单位为毫克每千克，数值越小证明其毒性越强。因此我们在说世界毒性排名前五的毒蛇时用到的就是 LD50。第五名，黑虎蛇。黑虎蛇是澳洲南部的一种剧毒蛇类，它有着强大的混合毒素，在其毒液中不但有神经毒素，还有血循毒素以及少见的肌肉毒素，因此被黑虎蛇咬伤的致死率高达 45%。 黑虎蛇属于眼镜蛇科下的蛇类，与其他同科成员不同的是，黑虎蛇身上有着类似于老虎一样的斑纹，而这也是它们名字的由来。成年黑虎蛇的体长平均在 1.6 米左右，它们主要栖息在沙丘和海滩附近，以两栖动物以及鸟类为食。作为一种具有混合毒素的毒蛇，黑虎蛇在实验室条件下皮下注射得出的 LD50 数值为 0.131 毫克每千克。看到这个数值，有些小伙伴会问，银环蛇不是 0.08 毫克每千克吗？为什么还不如黑虎蛇？这是因为 0.08 的数据是银环蛇腹腔注射的数据，而非皮下注射。而蛇咬伤最接近的方式就是皮下注射，银环蛇的皮下注射 LD50 数值为 0.16 毫克每千克，要弱于黑虎蛇。第四名，大陆虎蛇。大陆虎蛇也是虎蛇的一种，不同于黑虎蛇的是，大陆虎蛇身上的黑色斑纹更加明显，而黑虎蛇身体主要以黑色为主，斑纹比较浅，而且大陆虎蛇的体长要比黑虎蛇要长一些，平均在2米左右。从栖息地环境上看，黑虎蛇喜欢栖息在海边，而大陆虎蛇喜欢栖息在内陆的草原和森林之中。
在实验室条件下，他的皮下注射 LD50 数据为 0.118 毫克每千克，略强于黑虎蛇。第三名，海岸太攀蛇。提到毒蛇，太攀蛇的名声是最大的，因为在整个太攀蛇属下全部都是清一色的剧毒蛇类。太攀蛇这个名字源于澳洲土著对剧毒蛇类的称呼。作为太攀蛇家族的一员，海岸太攀蛇常见于澳洲沿海地区。从体型上看，海岸太攀蛇是太攀蛇属下体型最大的存在。它曾经创下了 100% 致死率的记录，也就是说一旦被它咬伤，基本上就没有生还的可能性了。因此它又被称为澳洲的死神黑曼巴。根据多项毒理学报告显示，在实验室条件下，海岸太攀蛇的皮下注射 LD50 数值为 0.106 毫克每千克，而且其毒液也是混合毒素，由较大比重的神经毒素和一定量的血循毒素组成。第二名，东部泥眼镜蛇。泥眼镜蛇俗称棕蛇，它原本是蝙蝠蛇科下的蛇类，但是随着越来越多的毒蛇被发现，科学家们发现蝙蝠蛇科下的蛇类与眼镜蛇科极为相似，因此逐渐的蝙蝠蛇科下的蛇类就并入了眼镜蛇科下。不过它们依然与眼镜蛇从基因习性上有一定的差异，所以它们单独在一个属下，泥眼镜蛇属。东部泥眼镜蛇是泥眼镜蛇属下最具代表性的蛇类，因为它们是世界上毒性第二强的毒蛇。从外观上看，东部泥眼镜蛇的体色为浅棕色，年龄越大颜色越深。在实验室条件下，东部泥眼镜蛇的皮下注射 LD50 为 0.053 毫克每千克，毒性比腹腔注射的银环蛇都要强一些。第一名，内陆太攀蛇。内陆太攀蛇又称细鳞太攀蛇，是现存世界上最毒的毒蛇没有之一。它的强大之处在于一旦被其咬伤，平均在半小时内就能将成年人杀死，而且其单次排毒量足以杀死上百位成年人。最关键的是，大多数毒蛇只能攻击对方一次，而内陆太攀蛇则不同，它们在攻击时会将身体攻成 S 型，除了能够以极快的速度攻击外，还能够多次攻击并注射毒液。根据科学家们的研究发现，内陆太攀蛇的皮下注射 LD50 为 0.025 毫克每千克，是东部泥眼镜蛇毒性的两倍。2022年的5月，湖北十堰市赛武当风景区，两位巡山人员沿着大路下山，在路上看见一条小蛇，紫黑色的身体上有几道橙色的细纹，最特别的是深色的蛇身上却安了一个白色的脑袋，乍一看好像小蛇不小心钻到面粉口袋里，脑袋被面粉染白了。只要见过这种蛇的人很难忘记它奇特的配色长相，白色脑袋是这条小蛇的标志，老人们管它叫白头蛇。白头蛇是蝰蛇的一种，学名叫白头蝰，也叫白缺蝰。跟蝰科的其他蛇类一样，白头蝰有毒，是我国土生土长的27种毒蛇之一。新闻网站上经常称白头蝰为中国第一毒蛇，其实这种说法并不对，阿祖这里简单科普一下。白头蝰分布在我国中部和南部的山区地带，栖息在岩石洞穴里，喜欢温暖却不爱酷暑，适宜20-25度的气温。虽然分布地区广泛，但白头蝰却很稀少罕见，尤其跟蝰科其他有名的蛇类相比，你在野外遇到白头蝰的概率非常低。蝰科他们家里所有的蛇都带毒，三角形的大脑袋是蝰科家的标准配置。举个例子，响尾蛇、五步蛇、烙铁头、竹叶青都是蝰家的大佬。蝰科蛇属于管牙类毒蛇，他们家的每一条蛇都装备了一对巨大的毒牙，很多颗预备牙，还有发达的毒腺。中空状的毒牙位于上颌前方的两侧，平时牙齿往后折叠，藏在肉质鞘内，咬人时向前弹出。为了方便大毒牙在使用时顺利弹出，蝰蛇科类干脆把脑袋长成三角形，给长长的毒牙留下足够的活动空间，所以看一条蛇有没有毒，三角形脑袋成了一个判断依据。白头蝰毒的 LD50 为 0.52 毫克每千克，这个毒性虽然非常强，但是和银环蛇的 0.08 毫克每千克比起来还是有点不够看。
所以虽然白头葵蛇毒是剧毒，但在我国它只是被归为中等毒性的蛇类。那为什么新闻会称白头葵蛇是中国第一毒蛇呢？阿祖猜测，可能是因为白头葵蛇没有专门的抗毒血清。我国有很多种抗蛇毒血清，比如腹蛇血清、银环蛇血清、眼镜蛇血清、五步蛇血清、葵蛇血清，其中抗腹蛇蛇毒血清和抗银环蛇蛇毒血清产量较多。抗蛇毒血清的产量不高，原因是因为需求不高，常见的毒蛇都有专门的抗蛇毒血清，像白头葵蛇这种又罕见又咬不死人的毒蛇就没必要为它专门生产抗毒血清了。如果被白毒葵咬中需要注射抗毒血清的话，可以挑选跟它相近的葵蛇科其他蛇的抗毒血清使用，比如腹蛇血清和五步蛇血清。好了，今天的影片阿祖就先分享到这儿了。喜欢阿祖的节目别忘了点赞加订阅，每天分享一个关于动物的有趣内容，感谢大家的支持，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